线上课程和线下课程到底有什么不一样？我今天花点时间给大家解释清楚，别再稀里糊涂乱选了。如果你认为线下课程等于实操课程，线下课程可以多一些互动，线下可以提高通过率，那么你选错了。其实并不是这么回事儿。我可以负责任地告诉你，线上课程比线下课程的效率高很多，因为线上课程灵活方便，随时随地都可以学习，想什么时候学就什么时候学，自己控制学习的节奏，自己掌控学习的进度。线上课程不会因为任何原因导致你缺课，而线下课程就很难说了，你会有很多的不可控因素。电工都很忙，缺课是常有的事情，一旦缺课就会比较糟糕。电工课程的知识点都是环环相扣的，线下课程一旦有一节课没搞懂，就要等下一轮的这节课程，那就要等2个月。还有就是考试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先考法律再考技术，官方并没有要求先后顺序，也没要求你们一次性全搞定。咱们在学习的时候完全可以先学习法律，先考法律，再学习技术，再考技术，这样分开学习可以减轻学习压力。线下的电工课通常会在周末学习，一天学法律，一天学技术，本来就很忙，再同时学习2个科目会很吃力。线上课就不一样了，大家可以单独学习法律或者单独学习电工技术，搞定一个科目，再去学另一个科目，这是线上课程的优点。这对线下课来说基本上是不可能的，大家都很忙，一旦手头有项目，忙得天昏地暗，根本挤不出时间到现场去听课。咱们很多人跑了几次现场之后就跑不动了，结果只能选择放弃，努力白费了，钱也白花了。大家要清楚，线上课和线下课没有本质上的区别，仅仅是隔着一个屏幕而已。在学习中遇到任何问题，同样可以随时向老师提问，我会一直在线的。还有很多人会误以为线下课是教大家实际动手的课程，这大错特错了。不管线上课还是线下课，讲的都是电工理论和电气规范，都不会是实操的。再说执照考试只是理论考试，没有实操考试，是不需要实操练习的。线上课还有一个很客观的优点，大家都知道做电工的夫妻档很多，买一个课程2夫妻就可以一起学习，这对以后的项目管理与经营都非常有帮助。咱们这里有许多这样的情况，老公太忙没空学习，反而是老婆把电工执照给考下来了。线下课程就不一样了，因为教室座位、办公场地这些都会产生费用，老师不可能让你一个人报名，2夫妻都可以进来学习的。这样来看，线上课程对你来说反而是个大福利，对吧？另外，线上课程绝对不会遗漏掉任何知识点，咱们的线上视频都是精心策划的，经过多年的优化，该讲的东西都会讲到的。但现场课就不一样了，如果现场有人提问，老师花了半小时来解释，这节课基本上就废了，想听全就得等2个月以后了。再说2个月之后的这节课也未必可以听全，对吧？线上课就是时间上很自由，等大家不忙了，回家沏上一壶好茶，闲暇时间轻松学习。如果周末还要去现场上课，搞得自己一点自由时间都没有，想想都可怕。这样磨下去，考执照的激情都没了。别以为线下学习可以方便互动啊，其实不然啊。大家坐在一起学习，每个人的基础都不一样，问的问题也不一样，别人提问的问题对你来说几乎没有任何帮助，反而耽误了你的学习时间。而且在现场，老师很难花时间去解释某一个人的特定问题，大多也是草草回答，这样的回答对你来说基本上也没有太大的帮助。线上课程完全没有这个问题，我们都是秒回复的，有求必应，有问必答。飞牛培训现在不做线下课程了，这样可以帮我省下很多时间，我的时间多了，可以服务好每一位学员，其实这对你更加的重要。时代变了，现在考执照和几年前大不一样了，不用再翻书死记硬背了，咱们线上课都会通过 App 提供双语的课程和题库，学习更加的方便。如果你们依然偏爱线下课，可能只说明你们的手机和电脑玩的不是很转。如果你们确实玩不转手机电脑，也许线下课程真的更适合你。但是大家要想清楚，这个线下课程的用户趋于老化，你是不是真的属于这个用户的群体？你要不要往这个圈子里钻？这个你要好好考虑一下。而且大家要明白，综合所有因素，我说的每一个优点都是一个加分项，这些加分项都会体现在你的成绩单上。线上课程的通过率明显要高很多，想了解更多，来我朋友圈看看吧，这里几乎每天都有同学通过考试的。如果大家对线上课程还不是很了解，先试听一下吧，1分钟就可以下载完成。既然刷到我，就赶紧去试听吧，要不然你错过的不是我，是电工执照。如果觉得我说的还算有点道理，点赞收藏，免得下次找不到我。谢谢大家对飞牛培训一如既往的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